Guys, 欢迎回来 Rock 频道。话不多说，帽子和鸡大家吹了很久的，为什么现在才想做？是因为最近短时间内入手了蛮多款式的帽子的，相当于更新一下我自己的这些帽子的库存好了，尽量都挑一些比较能买到新一点的，太过于旧的比较早的款式我就不分享了。哦，对，说一下，本期是没有任何合作的，所有东西都是我自己掏钱买的，少部分是品牌赠送的。关于帽子的选择啊，我今天想简单的分几个类型，一个是有檐的这种帽子，然后一个是渔夫帽，还有一个冷帽。按季节性来讲呢，可能前两款会比较实用，现在春夏了，冷帽不会太多人去选择了。但是反正既然讲都讲了，我还是想说尽量讲的全面一点，然后把我自己挑选帽子的一些要素和挑选方法都分享给大家。 OK， 那么虽然我本人呢其实一直都有剪 barbershop 的油头的这种发型，但是其实我现在越来越多反而是在戴帽子，比较少去浇头发了，主要还是懒，就是轻轻松松帽子一戴就可以有个比较好的造型，不用梳半天头。帽子对我来讲呢真的就是一个消耗品。那我先从我最近买到的几个帽子来分享。那首先说我前阵子就是一天买了四顶帽子。首先就是我现在戴的这一个始祖鸟迷鸟线的帽子，它叫做 Elaho Cap， 括号在这里，我到时也会整理现在能记得的括号，到时一起发出来。有一些帽子太久远，可能我不太记得括号。在淮海中路那个 Alpha 旗舰店买的，当时是从模特头上拿下来，然后我就觉得还挺低调，很好看，并且这个帽子的形状也是我一直都很喜欢的那种，比较贴头啊。新帽子买来一戴上去，看起来就好像是本体回归一样，没有任何违和感。大家可以看得到，它是很轻薄、很软的这种款式，并且它还是速干透气，就比较的轻便，也是有一定的防水能力。那么它的官方原价350块，我觉得还是挺划算的。不可能一顶帽子连着好几天都戴，有味道也会出汗，要让它休息一下。毕竟这种有点防水涂层的帽子，不能总是去清洗它，所以也是尽量说有多几顶来换着戴会比较好一点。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早前有一款鸟帽，除了各位一直求问的话，我自己本人也想再买回一顶，但是一直都没有买到，就是这一顶帽子，名字我忘记了，吊牌因为我没有保存好，所以现在不记得名字。这个帽子可能我被问了，我觉得得有小100次了吧，真的很多人问。我也很喜欢这帽子，它是15年的款式，我自己包括我也发起过，很多观众朋友们都一起找，实际上能找得到这款帽子现在还有在卖的地方真的太少了，都是那些可能北美折扣那种死库存的网站，而且也很难寄回国内，所以真的是不太好买到。那么这一款对我来讲呢，可以说是它的完美替代者了。就是这一款呢，中间这个鸟标它是反光的，有一些情况下还是觉得有一点点碍事或者扎眼，就不太方便戴。这一款其实它也有个 logo， 但它是这种纯黑色的不反光的胶印，就非常低调。然后这款帽子还有其他颜色的，所有的颜色都是用同色的这种胶印，整个帽型也是非常舒适。它有一点类似五片帽，前面一个方片，但是后面不是五片帽的造型，它的侧面是一直到顶上有点像六片帽。这个帽子跟这个帽子戴上头的效果稍微有一点点差别，但差别不是很大，两者舒适性差不多，都是非常柔软，戴久了是不会压我的眼镜和耳朵的，就是尤其是戴眼镜的人来讲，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福音了。后面的调节扣也是我最喜欢的这种，一摁就开合，有时候不想戴帽子，我可以直接在不调整大小的情况下把它解开，扣在我的包啊，或者扣在我的裤腰带上，就比较方便一点。新款的这一个调节直带是没有弹力的，我旧款的这一个它是种有弹力的橡筋，摩擦力更强，不太容易滑动，并且戴上也更舒服。这一个就没有弹力，然后比较光滑，有偶尔它会自己松开一点，所以我要拉紧，至少能买到一个让他们两个互相替换休息的这种款式，我是已经很满意的了。新款这顶帽子优点我觉得比旧款这个好，是它的帽檐。旧款这一个呢是没有在帽檐上有做车线，直接一个帽身大身相同的弹力纤维包住这个帽檐，所以它的内侧其实它是不贴合的，它的帽檐本身里面那块硬的跟表面的面料是分层的，新款这一个它是缝合在一起的，然后并且虽说它是有弹力的这种，但它是可以弯折的，就你可以便携把它完全松成这么小，塞进包里面带走就可以了，旅行时候特别方便，这也是我喜欢它的一点。然后我现在买这一类型的这种速干运动型的消耗品的帽子，也是尽量追求轻薄便携透气好打理，最重要的是戴眼镜又戴口罩的时候不会对耳朵产生太大的压力。这是这一顶 Elaho Cap。 类似的款式呢最近收到来自共生效应刘老师的这个 Ceiling， 他们新一季的除了我身上这件金属尼龙衬衫，还有他们最新出的帽子，这一次新版出了三个配色，亮银色，然后这种跟我衬衫一样的这种有点淡淡的军绿，还有顶纯黑。这款是他们去年出的，就比较军老帽一点的感觉。然后新版的这一个呢，我觉得看起来更加街头味多了一些，并且没有那个大大的胶标换成刺绣了，整体舒适度和轻薄的程度会提
提升不少。然后后面呢也是用了这种快开的扣子，我是喜欢快开的扣子多于这种金属调节扣子。那么这次这一顶帽子的设计特点，除了说它看起来是一顶五灰帽的 cutting 之外呢，它的片是分了两层的，就是你可以在帽顶这个位置伸个手过来。我刚拿到的时候觉得挺新鲜的，但是仔细一看发现为什么里面跟外面是一样的面料。其实我当时在想，如果里面用全网面会不会更加透气舒适，只是我自己一个猜想了。它这种格纹的金属尼龙就透气性和舒适度来讲都有提升，整体的做工跟质感还有帽型都不错。个人认为它的版型呢，两侧的这一片稍微高了一点，对，如果矮一点就好了。当然仅对于我自己的头的形状来讲是有一点点这样，不同的人戴会有不同效果啊。那么它的这一个呈现出来的效果在这个价位来讲我觉得还是很香的。那么这是一些蜿蜒的类似五片帽 cam cap 的这种款式，老派一点的 cam cap 都是平沿的，像这种 half 或者是 double taps 的这一个，但这些都是我比较旧的款式，并且它的尺寸其实不是特别适合我。早可能四五年前我会喜欢戴的款式吧，现在就喜欢戴这种多一点。五片帽讲完，讲一下这种六片帽，我把它都归在同一类了，就是有檐的蜿蜒帽里面。考哈也是我最近才买的，在 IT 那一间考哈店里面买，它是299。哪个是货号啊？还是这个？我不知道，它吊牌一大串。这个帽子它是纯棉的，同时类比我之前很多人问的这一顶 North Project 的帽子，他们俩看起来是很像的，帽型也差不多，但是材质不太一样。虽然都是纯棉， North Project 这顶是斜纹棉，有一点厚实，比较适合秋冬春夏戴可能会热了一点。这一顶是这种更像是帆布，它看起来也是纯棉，质感没有太特别啊。但是如果你透着光看呢，它是非常非常透，有点像棉麻质感的这种织物。嗯，我觉得春夏戴会很舒服，纯棉透气吸汗。然后另一个它的针织密度比较疏啊，戴上头来不会觉得太闷。这顶帽子我当时记得在店里看到，除了这种全黑色，还有一顶浅卡其色和一顶紫色，有点骚啊，我还是选了黑色。就我个人而言，我可能会想把白色字也换成黑的，会更加好，只是我自己的想法了。也有这种卡哈的这些字样。这个应该属于 Kaha Whip 的那条线，然后后面就是这种金属扣，没有太特别的地方，就是一顶非常中规中矩的六片帽。戴上的效果是用比较贴头的，它的帽子深度也比较短，适合我自己的头型。戴上了之后就是挺贴的，然后两边不会显得太宽，太宽的话整个头就变成菱形，很奇怪。这个帽子戴上头的效果不知道你会给几分了。 North Project 这顶也是啊，但是这顶的版型呢会更加松软一点，顶上会有一定的余量，不管我戴的再下压都好，我就戴到尽头它顶上还是会有一点余量，因为这是它每一片拼合的这种 cutting 留出来的这种位置。不过这个类型我觉得留一点余量不戴那么贴呢，看起来会有更加那种随意休闲的感觉，会更舒服一点。是针对不同品牌和单品的一些小的细节，不是说一定是完全贴合就好。像 Palace 这一个呢，整个帽深度比较短，然后前面因为不知道是不是有这个皮质的原因呢，整个额头部位看起来特别扁，我觉得有点怪。但是侧面看还是好看的，尤其是反戴，这顶帽子反戴就比正戴要好看一点。不知道你们觉得怎么样啊？那么现在日常戴最多还是这一顶，我还是想先分享一下我自己挑选帽子的一些方式以及自己的习惯吧。每个人的头和脸五官都不一样，不要说看到我戴的好看你们就一定戴上去跟我一样的效果，没有人能保证这一个。今天也只是我自己的购物分享，不是什么购买推荐好吗？我强烈建议买帽子一定要试头，尤其是亚洲人的头形状，我不能说千奇百怪，就差得蛮远。那我自己这里有一个小的 tips 大家看一下，我是有做功课的，简单画了一个人头的形状啊。不管你有没有学过画画，学过美术，应该都听说过人的五官结构三庭五眼比例吧。帽子覆盖的地方应该就是我现在画斜线的这些有阴影的部位，就长头发的位置。然后没有画的地方呢就是我的脸。我自己买帽子都会选择尽量把帽子贴着我的头去买，而不会说故意留很多空间，因为那样会显得我下面的脸型不太好看。我自己来讲，我的脸下面这部分比上面要多一些，我不能买太大的帽子，不能说我自己是那种七头身八头身这种特别好的比例，我不是什么小头的人，但是确实头顶上的尺寸不大，我的头围大概就是55-56的样子，很多品牌的帽子我都要买小号才能戴得刚刚好。这也是我为什么很喜欢戴这种运动款式的速干面料的这种帽子，因为它柔软弹性比较好，很容易就能贴合我的头型了。像那些棉质的啊，偏复古类型的那种帽子呢，通常我戴上呢都会要么就两边翘，要么就顶上鼓起来，就反正是没有太贴合，所以我买的也比较少，尤其是渔夫帽这类的款式啊。那么如果我买不管是五片帽六片帽，反正是有檐的帽子呢，首先我会关注的点就是前面这一片的位置会不会太高太长。这一片太高太长直接来到顶上呢，要么它就不贴我额头，要么它会显得我整个额头是扁的。第二就是侧面的这一片会不会做得太长，
太长的话会显得我整个头是个梯形，因为它的结束的边缘特别高，可能会在边边的这个位置。买帽子尺寸上看头围，这个没有错，但也不一定全对了。除了围度之外，看它的纵深、顶的形状和底的形状是否贴合你这个头向上过度的这个曲线，每个人的头圆弧的弧度都不太一样。我这一顶帽子也试过给我头比较圆、比较上半头比较大的朋友戴，可能我们两个整个头的样子差不多，但他上半部分会比我大一点。戴这个帽子根本就贴不到耳朵，他是戴到了这个位置，就已经完全吃了整个帽子的空间，对他来讲就小了嘛。所以这是一个我调帽子的最基本要素吧，就是除了头围还要看深度。那这也是第一部分分享这些有檐帽子的一个挑选方式和我最近收到的这些有檐帽。举两个反例，就是这种平檐的 cam cap， 这一类帽子通常都是比较偏宽的，看到没？我戴上来，即便是我现在拉到最紧，已经很贴头了，变紧箍咒了，但是它戴不了太深，眉骨贴下来太阳穴一直到耳朵上面，这应该算是每个人戴帽子最低的这一条底线了吧。比这条线更往下你戴了就不舒服，要么就压耳朵，要么压眉毛。比这条线往上的话可能就帽子买小了，这是一个参考线。那这顶帽子呢，它头围合适，但是它深度不合适，你看这个位置是凹凸不平的。我戴上来的话， Double Taps 的这一个经典的Cam Cap， 明显这个帽子就是太大了，维度我即便拉到最紧，我这里还可以塞一个小拇指进去，就是挺夸张的。顶上这些位置都是空的，你可以看到我拉到最紧也吃不完它整个帽子的深度，这个尺寸对我的头来讲就是过于大了。倒没有什么人种方面的不好的言论，但确实我买日本品牌的帽子很多都是大到没法戴。好吧，这就是一些有檐帽的 tips。 然后我们过来看一看渔夫帽，手里仅有的两款就跟我买这两顶帽子是同一天。绿色这一顶呢是 Magic Hayborn 的，在 Radiance Blue 买的，然后黑色这顶就是 Valence 的 Buckethead， 淮海中路的 Alpha 旗舰店买的。那先看一下这顶 Buckethead 的前条片，我也有上头戴过，就为数不多合适我的渔夫帽。渔夫帽大多都还蛮深的，如果我要戴的合适贴头的话，可能甚至要盖住眼皮就很夸张了，所以我也比较少渔夫帽。然后这顶 Buckethead 的货号应该是在这边，它是 Gore-Tex 的，然后这个我也是在鸟店原价买的了，1500可能确实有点贵啊。这顶帽子它自己有一个单独的无纺布袋，然后里面还有一个单独的干燥包。对比我这顶鸣鸟来讲，商鸟就比较人上人一点，不过不一样，这种属于消耗品，这个真的是时尚单品了。虽然说它是跟女装系列的 Valence 同一季推出的，但是它其实没有分明显的性别。这顶帽子有两个尺寸 SM 和 ML， 就是小和大。我买这顶是小号的，我家两个人戴都合适。然后这顶帽子它是有抽绳，戴上来之后就是这样子的，头顶贴好了，然后这个位置呢压得稍微有一点点低，不过还算没有影响我的视线。那么我也画了一下渔夫帽或者说筒帽的这种我个人理解应该怎么戴比较合适的这一个事例。我没有涂颜色是因为涂了可能怕你们看不清。黄色的外轮廓呢就是这顶帽子自己的形状了，这种叫 bucket head 呢，它等于说是有两个圆，就像水桶一样，顶面是一个圆形，然后侧面通过直线做侧面之后呢再有一个圆形接这个帽檐的边，中间这一条侧边的高和低就决定了我的头能不能戴进来。因为底下这一个连着帽檐这条线呢就是图面上紫色这条线，它决定了我戴这个帽子最深的深度在哪里，它不能低过我的眉骨了。其实现在这帽子我已经戴得很低了，然后顶上刚刚好，侧面拼接的这个转角位呢稍微有一点点余量，不算太严重，帽檐的长度也刚好，如果太长的话可能就会跟衣领蹭得特别响。如果你是穿 hoodie 的话呢，后面的连帽会把你的帽檐顶起来，如果后面顶起来前面就往下压得更厉害。所以这种帽子呢我不会选侧面太长帽檐太长的款式，如果它有尺寸选我都是尽量买小。仅对于我自己的头型来讲，侧面看就是这样子，红色斜线的位置就是我的头顶吃不满的余量空间。如果买渔夫帽，我会尽量追求这些余量空间越小越好。顶部就这样子了，顶上一个圆，然后中间一个圆连接这一个帽檐，最外就是帽檐这个圆。大概这就是我选渔夫帽的一个基本必须要考量的要素了。1500这顶帽子确实不便宜，但是我觉得它戴上的效果真的算是渔夫帽里对我来讲没缺点的，或者说筒帽这个形状吧。因为还有一种渔夫帽是那种像花瓣型的分片的，但那种帽子呢我从来没有买过，它真的吃头的深度吃的太多了，我戴上可能真的路都看不到。我看到再过来一顶是这顶 Nigel Cabin 的，叫做 Libro， 这一个面料是来自日本，但是还是中国制造了。我在 Radiance Blue 买的，也是原价，原价应该是没记错的话是700块，也是100%纯棉的，戴上效果很舒服。这个就很明显，顶面和侧面转角的位置这个余量太多了。不过这种帽子的形状就是要这种直直的，有点像那种旧的探险家电影里面戴的那种丛林探险帽或者是钓鱼帽之类的，有一点点军事风，有一点点户外风的感觉。这全帽里直戴也真的是可以捆绑东西，
你可以插支笔啊，或者是有什么有的没的。然后它帽檐也比较短，比刚刚那顶配还更短一点点，但是这样会显得帽檐短帽身大，像蘑菇。至少我戴是这样，别人戴会好看一点点。尤其是我觉得女生戴，因为女生有长发，它能衔接帽檐下来的这个线条，看起来会没那么违和。我这样戴就真的我觉得有点怪了。不过帽子本身还是很好的，就是它在有水洗脱臼的同时呢，够柔软。即便我的头没有整个吃透它所有的帽身空间，看起来也不算太违和。有一点点褶皱或者余量呢，就像我前面那些帽子讲的一样，它会看起来有更多这种随意随性的感觉，不需要那么正式正规，那么的紧绷绷，还是很放松的。这类型的帽子如果尺寸选的不好，比较偏大的话呢，可能风比较大的情况下，它又没有下面拉绳子的时候就很头疼了。风一吹你总要摁着，一边走路一边要腾一只手出来摁帽子，就挺烦的。 OK， 那么这是个人的头型，针对渔夫帽给大家的一点建议和我自己的一些感受啊。这两顶虽说都不是我自己最合适的维度或者说是形状，但确实在渔夫帽来讲都是两顶非常不错非常优秀的产品，喜欢渔夫帽的朋友们可以试试看。那么其实影片到这里呢，未来很长一段时间大家可以佩戴到的春夏方面的单品呢，我都讲的差不多了。毕竟帽子合集我还是想讲全面一点，所以把冷帽也一并分享了。最近可能戴不到，但是相信你们会有用处。我手里有几个是我自己比较喜欢的形状和比较常戴的这几个单品吧。选择冷帽也是跟我前面讲的这种挑选方法差不太多。我都不会选吃头维持得太深的帽子，或者说冷帽这种帽子我不会选它的编织的这个线条太过于粗，因为太粗呢整个帽子织完之后头显得很厚很厚，可能把你的头整大了一大圈。当然有一部分人就喜欢这样子，因为它会帽子大显得脸小嘛，当然没有错了，只是对于我自己的头来讲不太适合这样的做法。这里有几款啊，基本上都是中短款的，这个是最短的，最短的这种就是戴上来像那种嘴巾帽比你的感觉，这个其实就等于是紧贴头皮，顶上是没有任何余量，刚刚好压着眉骨连接耳朵到后枕骨的戴帽子最低的底线。其实我这顶帽子也有点小了，戴久了之后它把我的额头勒出一条条这种螺纹的痕迹。这个是我偶尔拍照可能会拿来戴一下的这种算是道具嘛。然后就是这种比较厚实的羊毛的冷帽，那里还有一层多一层的这种植绒，比较适合寒冬。能不能上雪山我不确定，我没试过，理论上是可以。这种帽子呢，如果我完全把它深度吃满，它是刚好到我耳朵下面，我觉得这个长度是我目前现在的搭配习惯愿意接受的最大的长度了。我曾经也买过特别长的那么长的那种冷帽，如果你把它完全戴满，可能到这个位置就整个脸都没了。当然那种帽子佩戴方式就是顶上留出一大截，不过我现在不喜欢了，我就喜欢这种稍微短一点。然后平时佩戴呢，休闲一点的做法我都是会把耳朵露出来，因为其实在城市尤其在广东冷也冷不到哪去，就不会说冷风割耳朵割到痛的这种感觉。然后帽子顶上留一点点余量，看起来就是有那种轻松随意的感觉。另外这顶攀山鼠这顶也是，不过这顶的形状呢跟刚刚那个不太一样，刚刚这顶属于有好几个不同的缝线的位置吧。然后这顶呢就是只有四个，就比较的垂直，戴上去的时候要么就是这样子，要么就是扁的，所以它这一个缝线的形状决定了头顶余量的形状。这个是大家选冷帽的时候需要注意的，戴上也要拉一拉扯一扯顶上的形状才好看。然后 CP 的这一顶呢就比较的紧凑，它虽然也是羊毛的，但它顶上织的这一个缝线明显就多了好几条，而且它整体也比较偏短，所以戴上去呢余量空间留得很够，而且它还有两个挡风片把这整个螺纹的形状都给固定的比较满，不会有那么多像刚刚那种余量的空间比较休闲多褶皱的感觉。这个比较紧凑一点，看起来确实有他们想要的那种 urban outdoor 都市户外，把军事啊赛车运动这种元素移植到城市日常的感觉，我觉得是有达到他们自己想要的目的，但是适不适合你这个见仁见智。那么针对于冷帽这种款式呢，我大概也给一个简单的参考，总之就是吃满这条线的时候呢，不要压住你的眉毛，刚好到眉骨，可能盖一点点耳朵也没有问题，顶上会留一点点余量。那侧面看起来大概是这样的，如果你的头在内侧呢，应该是在这个位置，顶上就是这样，只是一个大概的参考，不一定准确啊。今天内容比较的简单直接，我觉得授人以鱼就不如授人以渔了。不只是推荐我觉得好的帽子给你们，也推荐我怎么选帽子，希望能够对你们选帽子的这个过程中呢有一些帮助。自己日常都有佩戴这些帽子，每一天都有在换，所以我是还蛮多使用感受和体验的。我觉得我的头就是顶多是顶上小一点，因为我可能算是脸比较长的那种头型。还是简单总结一下，就是选帽怎么选呢？首先明白自己的头长什么样，就像我前面介绍的三庭五眼整个五官的比例，我们粗暴一点，简单就分上下好了。三庭五眼开始分一半啊，上面这一半用来参考帽子的尺寸，下面这一半用来参考帽子的款式。怎么去理解呢？一顶帽子适不适合你，先看看你的脸型是尖是圆是宽还是扁
还是方，不同脸型的形状决定了你上面应该戴什么形状的帽子，这是条帽子的款式，没有标准的答案，因为脸也没有标准答案，每个人长得都不一样。那么上面这部分的参数就是给尺寸的，维度是一个尺寸，深度是一个尺寸，然后这个圆弧形虽然没有具体的单位可以衡量，但是你自己应该能感受得到帽子的接缝处跟你的圆弧是否贴合，你试过就知道。所以买帽子还是最好一定要实际试戴一下，哪怕你去实体店原价购买可能觉得有点贵，好过你买了不合适的，你说戴码也不好看，退码又麻烦，反正我是这样觉得啦，这是我自己的消费理念。最后还有一类不是帽子，但是也是给脸头或者说是整个包括脖子的部位佩戴的一个单品啊，就是那种叫魔术面罩、魔术头巾，也是我上次参加活动的时候呢觉得还蛮好用的单品啊。首先它是有防晒的功能的，这个对于户外运动来讲十分重要，避免晒伤，你晒伤之后如果不及时处理可能就会感染。然后虽然说不是那种高强度的户外探险吧，就是纯玩把你自己晒伤了，你玩得也不开心，所以说如果不爱涂防晒霜，觉得比较厚重很闷的话呢，其实戴这个面罩还挺好用的。而且这个面罩它是有十几种不同的戴法，我自己其实尝试了一下确实很不错，有一些你可以只包住头留出后面来，可以遮后脖子防晒，同时不会说整个脸都罩住特别闷，罩住头的同时它还可以从后面拉出来，就等于说是在帽子内部有了一个贴头的头巾。这样子呢，假如说我们出去户外玩只戴了一顶帽子，为了方便没有带替换的话，用头巾在里面做个打底，出汗不会直接湿透帽子的话，其实你的帽子可以整个旅程都戴，那头巾每天换洗，这种头巾材质干得很快，晚上洗早上就干了，所以说也是非常好的一个点。再过来就是说，如果真的遇上什么大风大太阳这种比较恶劣的天气，除了围脖之外，这个面罩罩在里面呢，对你的脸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保护，尤其是鼻子眼睛这一部分，就是我们的中心，脸的中心区，我是觉得比较好的一个单品。本来以为它会是一个比较呆板的无聊的东西，但其实可选的这种印刷图案还蛮多的，基本上就是可以满足到各个不同的户外运动的范围，你喜好的风格都有，透气速干、吸汗防晒，这些都是户外运动比较需要的属性吧。主要它有很多有趣的绑法，那么有些绑法绑起来还挺有那种街头感觉，你可以不用但它有，这就很好，这个也是没有收费啊，就是我自己觉得真的好用才拿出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那么这就大概这一期影片的所有内容，希望对你有所帮助，如果你觉得还不错一定要给我一键三连好吗，这对我很大的帮助。如果还没有关注我呢，记得点下订阅。那我是洛，我们下次再见吧。